您正在收听的是由懒人听书原创为您录制的有声小说《王牌进化》，作者卷土。本集播音：魅影、胖书生、小哈。第885集。看来萎缩妇是很了解肥仔三兄弟的。这两胖子怪物啊，研究了半天之后，终于还是没能下口，将张辽的尸体就收了起来。这番闹剧弄完以后，刺刀他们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纵然此行的目的不仅已经达到，更能算得上是超额完成任务，但是在这儿的人能活到现在，当然也知道抓紧一切机会来充实自己的道理。于是都打算着趁着世界当中还能逗留两天的功夫，再出去捞上一票。此时刺刀与佩恩召唤出来的百名精锐蜀军，依仗着地利还剩余下来了近30多名，而下方的曹军的攻势却是诡异的缓慢了下来。等到方林所有人都准备就绪的时候，这下方呢，却已经是鸦雀无声了。尽管不时有朦胧的红光揭开了神秘的黑暗面纱，但是耳中却只有被这熔岩点燃的树木的啪啪的燃烧声，就连每个人的呼吸声都清晰可闻了。方林抬了抬下巴，让刺刀派了5名蜀军下去探查究竟。这5名蜀军利落地从这山石上跃下，攀藤附葛刚刚下了5-6米，这空气里面忽然间多出了一股难以形容的呼啸声，那声音听起来仿佛有着千万只蚊子在众人的耳朵边疯狂地拍打着翅膀一般。这半秒之后，那5名蜀军就变成刺猬一般是摔跌了下去，甚至变成刺猬的他们这身后还有一堵光滑的石壁，当然这石壁上的箭支还刻意地留下了5个空白的人形。那情形啊，您脑补一下那《英雄》这部电影当中李连杰被射之后这墙上出现的那一幕啊，就相当的神似。看到这种威势，雷洛的脸色都不禁是发了白了。他虽然心中打定主意下山以后就单飞捞上几票，但此时还是忍不住望向了方林。这一望之后更是惊骇无比，因为方林三个人的身影都开始变淡消失了，显然是趁着还没有被波及到战斗状态就回归梦魇空间去了。与此同时，所有人的耳边都传来了提示，曹军攻防当中的巨型熔炼炉已经坍塌，你们的黄金支线任务破袭曹军攻防已经完成，任务奖励为黄金开发点、黄金潜能点2选1。方林当时在做掉许褚以后就埋下了伏笔，在曹军攻防的那处巨型熔炼炉下面挖出了一个且深且小的坑洞，让新元丢了一个遥控精神力炸弹进去，然后将这土啊重新回填，当真做的那是天衣无缝。曹军就算是回来以后，那也看不出有任何的破绽，熔炼炉呢也可以正常运作，然后呢旁边也埋设了1名手持遥控器的机械血肉傀儡。这个忠诚无比的半机械人就在刚才遵循方林的指令按下按钮，将这巨大的熔炼炉炉机炸毁，坍塌着滚落山下。此时这空中又传来了呼啸声，这一次的呼啸声却是极其的沉闷，听了以后都给人一种机遇难过的感觉。然后一枚少说有脸盆大小的石弹就飞射而来，在这迷蒙的熔岩雾气当中，一名蜀军精锐是惨叫着张手张脚，被这石块弹飞了出去，
口中狂喷鲜血，然后身体是凌空爆碎，四肢和头颅被巨大的冲击力震成了散碎的五块，在山顶的平台上摔跌出了五条凄烈无比的惨厉的红痕。我靠，这还要不要人活啊？一见到方林，这群人都用行动来做出最好的解释。雷洛刺刀他们也是争先恐后，趁着还没被直接攻击到拉入进战斗状态，启动了回归空间了。显然先前山下的曹军攻势停止，并不是因为他们不想打、不敢打、不能打，仅仅是由于这群该死家伙找到了更好更可怕的方法来攻打山顶。先前那群能够将人射在墙上的箭雨啊，那就是试射，此时这个实弹抛头，那么接下来自然就是无差别火力覆盖轰炸了。所以十秒钟之后，这平坦的山顶遭遇到的可怕轰炸几乎能够与上甘岭战役里面美军轰炸的力度是相提并论。当然区别呢就在于后者使用的是火药武器，前者使用的是冷兵器武器。而且能够肯定的是，若是有轮回者留在上面的话，肯定哪怕是全盛时期的雷洛这个贱人，铁定也得死路一条。空间中的虚无黑暗若是水波一样的荡漾了开来，形成了若是宽屏电影银幕一般的幕墙，开始显露出自己。场景：三国志世界二纲四目，地点：汉中定军山附近，本难度 S 级，痛觉削弱度无，无个人能力强化。出场剧情人物：夏侯渊、许褚、曹丕、曹仁、程昱、张辽等等。本场景为额外奖励场景，因此无任务完成度，任务完成评价无需额外的属性点奖励。本场景经历度为 117%， 超过了 100% 的剧情经历度，以后将无法再次进入，直到开启下一个额外奖励场景。回归空间了之后，老胡有些意兴阑珊地说道：嗨，怎么这黄金支线任务这么抠门啊，才奖励一点黄金潜能点。林银秀分析着说道：一来是我们做掉的许褚只怕只有五成的实力，二来只怕是以黄金剧情装备出世的缘故。我分析的有没有错？他的这句话却是询问方林的，然而此时方林却是皱着眉头看着茶几上，那儿居然有一封信，而且是一封很显然是用中国古代的竖隶方式书写的信。方林盯着这封信，眼中神情变幻莫测，最终还是叹了口气，淡淡地说道：我知道这东西是谁写的了，但是我们现在不能看。他说着将信收了起来。老胡与林英秀两个人此时心中也十分疑惑，不过对于方林的做法都一向是习以为常了，也就不再追问，于是便重新开始讨论起了先前黄金支线任务奖励过少的问题。方林的观点是，每一次经历的梦魇世界就像是一口鱼塘，里面鱼儿的总价值都有一定限度的，潜力挖掘的再深，最后获得的有价值的东西也一定是有一定限度的。这无疑也是在变相的支持林银秀的看法。这一次大战张辽肯定是比不上金鱼精那一战的疲惫的，毕竟方林他们抱着的是胜意欣然败亦可喜的心态。但是张辽也毕竟是黄金主线任务两大变态 BOSS 之一，别的不说，单是他使用金匮要略的时候自私一些，那么不要说恢复 50% 的体力值，
就算是他那10万体力只恢复10%，那么都可以直接把方林他们给 pass 掉了。所以精力大损的老胡直接打着哈欠回到现实世界里面去补觉了。虽然是周一，相信在市局这个老胡的一言堂内还是没有人敢来追究胡局长周一上班就旷工打瞌睡的罪状的。而林大美女董事长强忍疲劳，先进行了一番市场调查，确定了啊，不管这属性，只要是能够分解出金色萃取精华、绿色萃取精华的装备，依然价格坚挺，若自己的胸部一般，那马上就将分到的2件亮金色垃圾装备丢给了萎缩妇，让他有多高价卖多高价，顺带着还有5%的折扣。萎缩妇立即精神焕发，若是打了鸡血似的，把这排骨胸脯拍的是咚咚响，说一定把这事儿办好。倒是搞得林大美女和美美都捏了一把汗，唯恐这萎缩妇一不小心把自己弄个胸骨骨折，那可就麻烦大了。方林叹了口气，他现在很疲惫，但是他却不敢歇，也不能歇。他调出梦魇印记当中的记录，默默地看着，仔细地分析着其中的信息。你身为精神力十强者，符合血之石条件，专属装备任务开启，请先获得金色萃取精华5份，绿色萃取精华5份。金色萃取精华、绿色萃取精华获取步骤略：分解技能通过使用血之石获得。现在的市场情况依然十分诡异啊，目前能够分解的装备价格依然是居高不下，这要么说实际上装备分解出来的精华的成功率绝对不是较小几率，而是相当低的几率，那么就说明另外一件事儿，只怕要合成专属装备，只怕这金色萃取精华和绿色萃取精华不止要10份。方林眯缝着眼睛得出了这个结论，然后他调出了自己使用血之石以后获得的那个技能分解，考虑了一下之后，将自己获得的一点黄金潜能点加在了分解这个技能上。他这样做的道理很简单，自己在各种几率的事件上虽然有梦魇世界一定程度上的偏帮，但是这种偏袒其程度也是有限的，他不可能说把这1%的可能性拔升为100%。若是你自身不够强，诸葛亮也扶不起阿斗来呀。而且既然分解技能说明当中又专门指出了分解技能可以用黄金潜能点提升等级，那这就已经是相当明显的提示了。加，那肯定比着不加要好，尽管只有3%的提升，但是这估计也正是放出的烟雾弹。而对于方林来说，给分解技能加上这一点黄金潜能点带来的收益，至少是他人的双倍，甚至有可能是3倍、4倍。而且就算方林这一次拿这点黄金潜能点来赌博，赌输了赌亏了吧，那他现在也不是出入梦魇世界时候连个黄金装备也没有的穷人了，家大业大的，他也输得起败得起了。你对特殊技能分解使用了黄金潜能点，特殊技能分解晋级为提炼。我操，我靠你个梦魇空间的。方林看到上面那句话之后忍不住就骂了娘了，心中也是一股子激动涌现了出来，自己这一下果然是赌对了啊，
原来梦魇空间的猫腻却是在提升等级上。根据同城的惯例，那是直接将分解加成为等级二，但实际上完全就是改头换面，来了个新技能啊。这就好比这毛毛虫变成蝴蝶，那么一个来了个天翻地覆的变化。特殊技能提炼，本装备技能可以用来将装备分解提炼里面罕见的精华，等级越高，使用时间越久的装备越容易提取出精华出来，品阶越高的装备越容易萃取到精华，最低为蓝色装备。本技能可以用黄金潜能点提升等级，每提升一级增加萃取提炼精华成功率 3%， 每萃取提炼一次将耗费积分5000点。获得专属装备之后，本技能可以选择删除或者保留，若在此之前投资过黄金潜能点的不会退还。当你对某件装备进行萃取提炼的时候，有 33% 的几率可以多提炼一次。方林看到这是长长叹了口气，那简直就是如释重负。对他来说，有 33% 的几率多提炼一次，那几乎就代表着 66% 的额外提炼几率。这看似 3% 增加的成功几率，换取来的却是巨大丰厚的利润。方明此时距离任务要求的金色萃取精华5份、绿色萃取精华5份，这要求已经很接近了。受到了林银秀完整版的金色巨型装备的刺激之后，方林也十分渴望地想要知道自己堂堂愚者的专属装备究竟是什么样呢。不过往往这好事二字的后面要添上多磨。方林刚刚准备开始拿起一件装备进行萃取提炼的时候，忽然间有人申请了要进入空间。方林本来想拒绝，但是看到了申请人的梦魇印记编号以后，也只能叹口气放这个人进来了。因为他知道若是不放这个人进来的话，他只怕会一直申请到海枯石烂，直到自己下线。不对，这不是玩游戏啊，是回归到梦魇世界为止。方林答应了一个人进入的申请，但是进来的却是俩人，两个见到之后就会令人觉得十分头大的人呢，马达加斯加和乌杰克。这俩人啊，面无表情，浑身上下都围绕着一股逼人的煞气。不过这也是可以理解的，无论是谁换到他们的位置上，也同样不会有多好的心情的。但是这煞气影响别人还行，方林却是完全无动于衷，皱了皱眉头说道：干嘛瞪着我干嘛呀？你们自己回想一下当时的场景，我浑身上下瘫痪的，连思维都僵化掉了，几乎整个人都要被大蛇之力给吞噬下去。我他妈是轮回者，不是神仙啊！咱们去之前就说过生死各由天命，现在来找我算账了。方林直接来了一个先发制人，他阴冷的带着几分疲倦的眼神，冷冷的同乌杰克和马达加斯加对视着，丝毫都不肯退让。这两个人也显然意识到了确实不关方林的事儿，何况方林在两个人的心中的积威早已经是大胜了，不是谁都可以将大蛇这种变态请出来还放两招帮帮忙的。最后马达加斯加只能是叹口气，就连乌杰克的眼神也只能软下来。我们只是想问一下这后面的状况到底是如何。妈的，雷洛、刺刀、佩恩这三个混蛋一回归世界就直接切断联系，现在再查就是直接回归到现实世界去了。方林淡淡地说道：你们之前应该是有个协议的吧？我出山的鱼饵
肯定是五个人一起分摊的。那么一旦有人伤亡退出，得到的补偿也是丰厚的。不错，雾杰克一字一句地说道，愚者阁下，你获得的那枚血之石也并不简单，那上面至少有11名轮回者的鲜血。当时达成协议的时候，血之石的成本乃是均摊的，也说好了因为意外而获得的补偿方式。可是现在看起来，有人想要赖账。欲知后事如何，欢迎您继续收听下一集。